SNE 的伙伴们，大家下午好。我叫长田智慧，今年12岁。在2年前，我的身体很弱，整天生病，每一个月至少都要看2次医生。而且我一生病就传染给我的弟弟。妈妈每次带我们去看西医，又看中医，但是每一次都没有见效。我们每次吃到身体很弱，妈妈也很烦恼，尤其是我咳嗽的时候。每次吃的药都不会好，大概都是要2-3个星期才会恢复。当我吃了 SNE 和天姿之后，在短短的3个月，我就没有再去看医生，而且我每一天都会上学。自从我吃了 SNE 和天姿，我很少缺席，每一天都到学校上课。而且我功课的压力也减少了很多，不会每天很累、失眠。到现在我没有去看过医生，而且我生病只是1到2天就会恢复。之前在2年前，我的近视是270度。而且我一不戴眼镜，我就会很晕。当在1年前的时候，我就跟妈妈讲，为什么我戴眼镜就会很晕，妈妈就带我去检查我的眼睛。我还以为我的近视加深了，但是原来那个检查报告出来的时候，我的近视减了50度。到了今年的2月，我再去检查多1次眼睛。我的近视又再次减了50度，又换了1副眼镜。现在我看东西不必戴眼镜也是可以了，不会再头晕了。还有我以前就是每次吃虾都会那个嘴肿起来，肿肿红红，很痒。所以妈妈每次买海鲜回来我都不敢吃。上次我们去出席晚宴的时候，我偷偷吃了1只虾，发现我的嘴巴不会痒了，不会肿了。在3年级的时候，老师选我去参加电脑画画比赛，我练习了2个星期，老师就给我出去参赛，而且我还拿了第3名回来。到了去年年尾，老师又再次选我去参加画画比赛，这次我拿到了冠军。我也很感谢 SNE 公司让我有一个机会，现在站在台上分享我这个建站，也很感谢每位现在坐在下面听我分享这个见证。而且以前我也对拉小提琴很感兴趣，妈妈就给我一个机会去学拉小提琴。然后我就要求小提琴老师马上给我学拉歌，但是老师不给我拉歌，因为他讲，没有学会怎样真正的基本基础，不可以先拉歌，所以老师讲要看我的成绩程度到哪里。但是老师给我1次的考试过后，老师讲我是在他学生之中最好成绩的一位。所以现在我学了3个月的小提琴，我就会拉12首歌了。所以我希望在座的家长可以买天资给你们的孩子吃，让他们增加记忆力，不会那么累。谢谢。